在学校里测验成绩公布，中英高中学生囡仔即边嘛正好表现，欢喜心情是拢写伫面上。这条相关分数，王淑婷更是不简单，每个是真正受得着红斑性狼疮，伊克服身体病痛，摕到70几分的好成绩。之下心绪加力，算妈妈第五回时阵过身，爸爸是身心障碍者，看到阿妈做事采用因三兄妹，伊拢伫读书，不辜负出来对人的期待。那我选择退掉是。对，我希望一方面是能够自己赶快负担家计啦。种田真的太辛苦了，所以希望可以就是能够让他们轻松一点。在前标哦。我们有25%，是1/4的学生。那在顶标的部分，我们很高兴也达到5%。那这些学生在各个阶段的分数，我们都会尽力来辅导他们，让他们能够获取一个理想中的学校。这边的考试，中兴高中有85%以上的学生囡仔，在录取国立大学水准表现个真好。虽然有学生平常时的成绩不是真理想，冇人英文考试会使讲唔捌合格过，不过调整家己的心态来读书，努力来考出心目中理想的学校。跑跑步、打电脑啊，就不要想太多，就多做模拟考的，就做历届试题啊，其实不会那么难。因为老师在心理上的支持，其实对低分的学生来说是还蛮重要的。就是有时候可能月考考了40几分，就会有想放弃的感觉。中英高中算是社区型的高中，不过在学校用心提供好的读书环境之下，学生的表现是一年比一年较优秀，努力达成自己的理想。记者林雨欣采报道。